春暖花开，万物复苏啊！春天来了，有很多八爪鱼啊来海边产子了啊！发现这样的八爪鱼洞啊，一定用82年的二锅头啊给它灌一下。我的个牛嘞！我去，出来了好大的大长腿啊！有的老铁看到出货了啊，随手就点了个红心啊，动作那个快呀，姿势那个帅，拦都拦不住啊！有的老铁喜欢赶海，加了关注，做鱼去哦！哎呀，下一下锅，烧鱼。哎呀，虾还蹦出去，本来就没有多少，你还要蹦。哎呀，哎呀，老超，哎呀，酱油，醋多放一点，不怕。哎呀，颜色好看不？加点水，炖15分钟啊，15分钟就可以了。然后盖上锅盖，要个双击，就是不知道给不给，给一个。爆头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怎么还是死都要钳着他呢？好郁闷呐！我就搞不明白，他为什么要死死的抓住他？难道是他的救命稻草吗？你要喜欢吃的话，你过个双击行不行？行不行？咦，是鱼！哇，这么烫，你看冒烟了，是不是？老是说不烫不烫的，是鱼要吃肚子。太烫啊！快喝！啊！哎，啊，这热气往那个嗓子门一扑，好难受啊，对吧？你看没有？没有任何的那个什么东西，就是一根刺。喝好了。生气给一个。做饭吃哎，你吃不吃？做什么？做八爪、迷你、大海螺、皮皮虾。哎，它不下去，它不下去。哎呀，哎呀，哎，嘿，这鱼跑出来了。哎呀，老抽，醋多放点。哎，不会酸，你老是担心它会酸，不会，它会灰。没有酱油啊，加点水，然后你给我个双击呗，能不能给？
我发现这海鲜不能吃了，越吃的智商越低了，对吧？对吧？对吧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这从闸蟹上面这个问题我就看出来了，越吃越傻。你不觉得吗？反正我感觉出来了。你喜不喜欢吃？给个双击，红心给点亮一下。大海螺，嘿，掉地上啊！你看，哇塞，好大个，是吧？这一个大个，可大。肉倒不多，海螺后面这个给它去掉，然后这里面这个鼓包，去掉，剩下的，我难以形容它的那种贵，这一个海螺1斤多，你认不认识？像个龙似的，这是海里货。沙光鱼，看到吧？这东西我跟你说，烧的特别香，小白汤，很鲜，看到吧？这就是小迷你，很多人形容女孩子就形容她小迷你。